头哥，你先拜啥啊？看无吼？对啊，因为我要拜看到底下面有声音吗？最近拍了一些刹车皮的影片，竟然有人私讯我说他去给别间换了刹车皮，跑来问我说他现在换刹车皮有异音，到底是刹车皮还是碟盘的关系？问我要换哪一个？我就说你需要进厂，我们做个检查，帮你看到底是什么情形，不然你就回去找你原本的车行嘛。又鬼打墙又问到底是刹车皮还是要碟盘，还是要两个都换？谁知道你要换什么啊？拜托，你们有问题直接来我店里，我帮你做检查好吗？你这样子问，我播一下，我播完还是要来我店里检查，懂吗？